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雅丽。Hello，Sophie 睡醒了。我们现在在美其林三星这边，想要来这边买一个复活节面包，对吗？是的，吃不起，过来只能吃点面包。对，他家的那个复活节面包，我就觉得全米兰最好吃的一家，对吗？你都这么评论我，怎么说呢？真的，目前你吃过好吃的吧？应该。所以我们特意赶过来。是的。开车。跑了一40分钟，开车40分钟上高速，赶到这边来复活节面包。我给大家快来看一下，它这边还有出很多的果酱，你看，果酱，然后饼干，还有面。这不是果酱好吗？还有面。这是羊腱啊，好吗？对啊，他们好像家什么都卖。饮食嘛。饮食上的高端呢，我们也买的是那个面包了。哎，我发觉这个一年四季都有的这个面包，对啊。好了，洗手液。哇，你看，洗手液好高端。来，小飞。哦，来给你一点，太多了。给你一点，太多了。这个，哦。下一个月4月份就是复活节了。意大利这一边复活节的习俗就是吃一种面包，叫 Colombo 的面包。这一款面包我觉得做的最好吃的就是这一家米其林三星 La Vidolio 他家做的那个面包是最好吃的，我觉得。所以趁着星期天林先生有空，然后就让他带我过来在这边买一些面包回去。看我视频很久的粉丝们差不多应该都知道，只要是买面包我都会来他家买。虽然他家的面包价位是市面上差不多是最贵的了，但是我觉得值得，因为好吃。我宁愿买一个好吃的贵的，也不要去买10个但是味道一般的。他这里还卖好多珠宝，我觉得他这个应该是广告展示。好多人会赶过来来这边买面包。来，过来看一下这个，是不是？你看这个，你看多可爱。我以为这个可以，我以为这个可以吃的，不是吃，想的太多了。对啊，有饼干，很可爱的饼干的。我们有打包的，你看，既然美其林三星的东西可以打包。Sì, al cioccolato? C'è solo il cioccolato, è rimasta solo quella, le abbiamo terminate quelle classiche. Non ce ne sono, quindi ha delle gocce di cioccolato, di gianduia e le scorze di arancia. Vuole vederle? Sì, grazie.哎，它只有一种味道了。现在就剩下巧克力。它是没有，它是另外有个 classic。有，我要 classic， 我要 classic 的那个。他说没有过，没有。他不是说有？没有，这是每年都有的，这是每年的。那不可以看吗？我啊，这个是巧克力的，对对。嘛，发的巧克力是25块，那先生嘛，不要不着急，你到那边去吃。Sì, adesso non so quando sarà la prossima sfornata, penso magari nei prossimi giorni. È ordinabile online e possono essere spedite. Questo posso vedere com'era? Voglio vedere i prezzi molto freddi. Questo c'è tutto l'anno. Questo c'è tutto l'anno.Questo è quello classico, gusto? Sì, ci sono dei pezzi di gianduia e delle scorze d'arancia. Ok. E io voglio questo. Tu vuoi questo quanto costa? Questo che prezzo? Sono 52. Peso diverso. Un chilo. Quindi vuoi questo? Questo è 2 o 3? Sì, 2 questo. 1 questo. 2 questo. Vuoi comprare 5? 4 va. 2 完了，完了，就一个巧克力，然后再 classic 吧。他家现在这样的一个面包蛋糕卖55元，将近3-400人民币。或许跟国内比的话，这个价位不高的，因为一个面包有1公斤，
但是如果按照这一边的物价来对比的话，其实它这个价位是属于高的，市面上普遍超市就是一般超市卖的都是在5-6块，然后稍微比较好一点的在7-8块欧元左右这样子。Sophie 没睡醒。 OK， 哎，我们的面包呢？哦，这个狗狗好可爱。他们家的服务还是挺好的，每次来买面包的话，服务员会直接把面包提到我们的车里，不需要我们自己手提。本来林先生他习惯性的会砍一下价钱，因为他说我可以不用发票，但是你给我打点折扣。但是今天没有要，是因为经理不在。去年来买的也买了5-6个，然后他经理在的时候就会说啊，来点小小折扣。我们终于要过来加油了，看这个情形，这个油价是不可能会跌了。只会再上涨。要周一加估计还是要省几十块钱。对，你越早加越好，我估计还会再涨。哎，价格多少这里看不到啊？意大利这边其实有好几个怎么讲，好几个牌子的加油站，但是大同小异，现在都很贵，应该是有史以来最贵的油价了。这油价直接涨到了1.9块，相当于2块欧元。我印象当中前几年最高最高到达了1.7块，那时候已经是非常非常高的油价，也只是涨到了1.7块。现在太夸张了，涨到了2块。我估计好多人开不起车了，很多上班族应该都是开不起车了，对吗？很多上班的人估计是开不起车了。以前林先生说我们的车加满是100欧，满现在要140欧，多出40欧元，是不是加不起油了？要加不起就先加100欧元，加点水，掺点水呗。对，就掺点水了，估计。Diesel 是柴油是吗？嗯。但是我觉得这个战争刚开始，这个油价估计还会涨。我跟你讲啊，礼拜一、礼拜五的相差4-5天的价格相差暴涨，每天涨2毛，每天涨2毛。哎，我们是不是？还在1.5的，现在都1.9毛几。我在想，我们是不是要多买一点放家里仓库里先？我们先买个几百升放家里先，拿一个大桶过来，然后加个。不能跌啊！按目前形势，它只会再涨，不能跌啊！这个战争一点都没有想要说停的意思啊！我是建议拿个大桶先升个，先买个几百升放家仓库里。这算是便宜的呀，在米兰市内都2块多了。便宜个几分？那肯定的，不然将它带大桶。嗯，米兰市中心好像都已经2块多了，这里还是1.96块，相差4分。对。我们家还几辆车啊？我们家4辆车在开着。还要买辆了？对，我还又买了一辆。啊，瞧不起油。就算你买过来，如果不加油的，那就别开。对，放家里嘛。平时9块60分，今天你看100块，大概就50分不到一点。大概十几分。我觉得会穷很多人。穷掉很多人，大企业那些人哈，他不说了，打捞鱼的，你看他不说了，他有些就停掉了嘛。啊，打捞鱼是绝对不划算的那种，他们那种赚薄利的，他们肯定是不划算了。油价这么高下去，铁厂，他们说了，他们的一天的利润。你看油厂，完了。开玩笑。
我还好看了。我和加油站他们有一阵子他成本就比较低。他们高权嘛，油价油厂他们肯定是那个。哎，五十三，以前一百块是65分，少了十几分是吧？68分呀，68分少了。